慎选才能出门。对，都不难。所以呢，今天呢要送出的就是2张8月12号时光演唱会的门票。所以正好你在这个星期五7点就要到这个 Capitol Theater 了。没错，新加坡首都剧院。是有空才锁票哈，不然就把机会让给别人。好的。好，如果你想要领什么声音啊这场演唱会的门票的话呢，可以拿出第二次听到了嘞晚餐那边输入。你搞不在哪里？是不是 CD 卡住？没有 CD，那就好了。已经第二次听到了嘞。我现在想去找，也不懂是哪里，找他们也不懂要怎么去找。